大家好，我是阿鲁，今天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无价弹弓的使用方法，一些基本的上手的方式。先给大家打几发，注意看我的姿势。首先，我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无价弹弓的操作方式啊。第一，你玩这个之前必须有弹弓的基础，不要上来就玩它。如果你连有价的基本的操作都操作不了，这个呢是尽量去不要碰，因为第一它是危险，如果一旦打到手，它的初速和它的力量也是非常惊人的，对人的造成的伤害呢也是非常大的。所以说这个呢没有基本功是不建议去玩。第一呢，玩这个东西呢必须先学会单手上弹，同样这个给大家说过，一个手拇指食指捏着钢珠从上面滑下来到皮兜的中间，食指按住，拇指出来，然后食指出来捏住，然后两个皮筋啊一定要抻一样长了，一定要抻一样长了，如果不一样长，你如果是这样去拉，然后它造成的两个皮筋不一样长，它会受力不均匀，哪个皮筋受力重，它会哪个回弹快，它回弹快它会造成就是说弹道偏差大，另外很可能造成飞弹打手的情况，所以说这种情况非常危险。先横拉小拇指顶端，让两个皮筋长度一定要保持一样长，另外就是拉开之后食指的关节顶开，然后大拇指先拉连劲儿，拉连劲之后，这样它就是说比较容易固定。拉开之后，上面这个食指尽量往里圈，尽量往里圈，预防打到手臂。然后每次撑开的弓门，因为你手是活的，所以说每次撑开的弓门大小不一样，瞄点偏差呢也是非常的大，所以说这一个的肌肉记忆是非常，最基本的，也是说非常难练习的。打比方说，你这次撑开的只有50的弓门，下次你80，挠一动100，再一动是吧，那就100多。所以说它弓门大小不一样，你的瞄点偏差都非常的大。所以说这一个的肌肉记忆，前期你能把就是这个手的每次撑开的大小一样，这个能记住是最关键的。另外你拉伸这个。有一个星期的时间去就是说找这个姿势，把姿势找正了，有一个星期的时间能把这个姿势找正了比什么都强。就是说另外这个就是说打起来呢，但是就是说真正上手了之后，它的操作还是非常简单的，它的瞄点因为就两根皮筋，所以说它的瞄点还是比这些普通的四股的还是就是清晰的。所以说就是说另外它一个主要是方便携带，平时出门是吧，手上一缠带着就走了，另外就是说想用的时候就是也很方便，钢珠可以先装上然后顺势的拉出来，非常的快，非常的简单，就是各方面去哪儿出去啊，携带的实用的都是非常的方便。所以说这人呢现在越来越喜欢这种物件。我用的呢是1842的普通的就是皮筋，我的配置呢长度是200，对折是200，总长是400，绑好了之后一边也就19左右吧，这是我的长度，我个人用的长度，我用的是1842，普通我就是带8毫米的珠子，
但这种呢，你要是想打出来力道来呢，所以说这个就是说必须得通过后期的练习，养成一种就是说必须把精准控制好了，养成一种甩手打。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说皮筋你拉到四满飞满的时候，你因为就是说这个皮筋你就是说撒放越快，就是说拉开之后你撒放的越快，你就停留的时间越短，它就回弹是越快的。你如果拉开就是时间长了，瞄来瞄去，在这瞄半天，是不是？但是你在撒放的时候，它皮筋已经泄力了，因为它也有一个就是说记忆。你拉开之后，你一直在这停留，它会也养成一种就是说短暂的记忆。它会撒放的一瞬间呢，明显减缓了它的初速。本来它就是说，有90的初速，你可能瞄时间长了，它只有60的初速，偏差它就那么大。所以说，你就是说打好了之后，记住自己的瞄点，顺势的就是前推，后拉，找前手找到瞄点，后手似满非满的情况下，瞬间的激发，这种的初速呢是非常快的。就是说，有的人加力是从后面，就是说快到极限的时候，快撒放的瞬间，顺势的拉，瞬间的拉满，瞬间的激发，这种呢就是说，初速呢也是非常高的。另外前面的一个甩手，甩你的手腕，必须你会学会，就是说手腕本来就是冲向自己，你激发的瞬间顺势的往外撇，顺势的往外就是甩手激发，这个初速呢也会增大很多。另一点呢就是说这个就是说扁皮无价呢，就是说和圆皮无价呢，现在呢市面上有非常多，玩这个呢也是非常多，所以说现在就是说告诉大家玩这个就是一定要慎重，要必须要有基础，先把有价去打好了再去玩这个东西，所以说为自己的就安全考虑吧。另外有些工友拿到了之后为什么打不中，又是怨天尤人，打不中，这打不中啊只能说是从自己身上去找。因为这个你每次撑开的弓门大小不一样，你定位高了低了，它就是说瞄点一高一低它都有可能调整。另外你身子就是说本来你是横向侧身对准你要不击打的目标，但是你下次打的时候突然有点转动，但有点转动之后你后手的定位离你的眼睛瞄点和目标它不是一条线了，它会造成偏左偏右，这种误差都非常的大。所以说这个东西它就是一个简单的皮筋，没有什么特别高级的配置，所以说呢这个东西呢想给它打好呢非常的困难，也是只有通过后期的就是练习，多练多打，去慢慢找自己的瞄点，形成一种肌肉的记忆，对自己的目标呢每次站的方式每次都是侧几度对准它，然后你的瞄点定位都定死了，包括你就是说现在打正前方挺准，如果换高处低处一定要去通过腰去调整，你上半身眼睛后手定位手瞄点它就是一杆枪，三点成一线，瞄点后手定位你的眼睛瞄点目标必须成一条线，你如果说身子那么侧那么一点，是不是你这样一侧一点是吧，它就是说它皮筋它明显它定位它就不一样了，如果靠里靠外了就是说离眼睛远了，就是说如果是这个皮筋没在你的眼睛正下方，没在你的眼睛正下方，它会造成就是说偏左偏右，所以说这个偏左偏右可以通过身体的调整去就是说侧身去调整，然后高低通过后手定位高低去调整，也可以通过前手上下，但你要是不想让它有虚点的话，你就可以通过后手的定位来给它上下调整。所以说这个呢没有捷径，只有多打多练，多去找自己的瞄点，养成一个肌肉的记忆，不要那个上来就是说打不准了怎么着去抱怨，是不是？所以说呢这个无价呢和扁皮弓呢，扁皮无价呢打法都一样，这一个视频就包括了扁皮弓、扁皮无价、圆皮无价、中大拉锯，所有的就是说弹弓的打法方式都概括了。所以说呢我今天给大家讲这个呢就是说你就是说因为就是人的手不是固定的，
手永远可能就是有的不是垂直的，大小每次都不一样。这个东西能打好，为什么弹弓打不好？找不到原因呢？所以说这个能打好，弹弓就更能打好。所以说就是说自己就是说就多打多练，去自己在自己身上多下功夫，养成一种肌肉记忆，养成一种就是说时间长了慢慢就越打越好了。行，今天就给大家讲那么多。最后呢，我还是打广告，我叫阿鲁，我的微信号是15288700818，15288700818。因为我是做冷弯弹弓的，有喜欢冷弯弹弓的可以加我的微信，有喜欢这个技能交流的呢也可以加我的微信。如果有喜欢冷弯弹弓的呢，可以去我店铺去找这个看我的冷弯弹弓。阿鲁户外，阿鲁山东省简称户外，阿鲁户外，在淘宝上搜店铺阿鲁户外。另外就是这个铺号，我的店铺号也可以搜64710119，64710119，64710119，这是我的淘宝店铺号。行，今天就给大家讲那么多。